朋友们来到这个山茶夜市了，咱们现在就去看一下香港的这个山茶夜市怎么样。我听说呢，这个夜市是专门为游客开的，就是这个夜市里边呢有很多卖海鲜的呀，卖烤龙虾的呀，之类的。然后他们会准备，比如说英文的、中文的、韩文的，反正就是各种语言的都有吧。只要你能跟你沟通，只要能赚到你的钱，行。咱们现在听到吗？中文。小心财物，谨防扒手，一定是挺多中国人、挺多韩国人的。要小心。Hello, you welcome lobster barbecue. Well, 안녕. 이거 다 60만 원. Too many lobster. 싱싱해요. 이거 서비스. 아니, 서비스 이거 새우. holiday 서비스. 이거 cool 서비스. morning glory. 하나 서비스, 두 개 서비스. 다 60만 원. 요리해줍니다. 안 싱싱 안녕 계산은 없어. 가다 50. 天哪！看到了吗，朋友们？他以为我是韩国人，然后各种的介绍，我觉得有点像。40萬要2個龍蝦啊，40萬要1個龍蝦要保證新鮮，不是師傅要熟嘛，好要cheese and garlic 要一磅要。Where you from? How many people? Just one. Yeah, one. Yeah, 40萬要1個龍蝦要大龍蝦，小幾年要生蠔生幣呀，免費呀。BBQ yan cheese 要咖喱一般呀，要哪里要吃起这不比赛呀，保证新鲜，不是师傅要什么要大龙虾呀。我再看看，好，谢谢。妈呀，这热情的抓着你就给你哭一顿介绍呀。咱们还是逛逛吧，快点。姐你好，有没有要吃龙虾吗？来我。对，以为我是中国人的有很多人，就是有很多以为我是韩国人的。我觉得最好不要让别人听到你说话，他说什么你跟着点头微笑就可以了，就闭嘴就行了。我带大家看一下啊，小海鲜，看这些小海鲜还可以，看着还挺新鲜的。卖龙虾的，这就是炒上酸奶了。全是房子。开个车吓我一跳。这有一个卖法棍夹肉的，然后这夜市就结束了，就这么小。哦，这里是什么讲佛法的地方吗？哦，今天是朋友们，今天是5月15，看，我就说昨天晚上路过一个店，那么多烧香的。他们也是初一15来拜一拜。Hello， 越南也是，信奉的是咱们那个大乘佛教。然后你看，这些都是居士们穿青衣嘛，皈依了的。我在这门口听一听。这个寺庙已经就是纯粹的从门口这边两边提的这个对联，两边提的这个字，已经完全的变成越南式的了。不好看啊，我可能审美我审不了，我觉得不好看，就是门口写的这种字，就是他们越南所谓的叫什么书法吗？就是一定硬要翻译过来，其实就很奇怪，我觉得。这个就是跟咱们中国是完全一样的，就连寺庙里面念的调子都是一样的。南无